向上是照亮他人的微光，向上是携手前行的力量，向上是越挫越勇，向上是不断超越，向上是勇敢追梦，向上是突破所限，向上是学校的孩子越来越多，向上是孩子们的成绩越来越棒，向上是中国的日新月异，向上是华夏的山河大气，向上是抵达从未涉足的远方，向上是星辰大海的征途，向上是探索永不止步，中国 UP 向上的力量。